是的，各位观众，马上带给你最新的台风动态。我们看到目前台风位置中心点距离台湾的花莲东南方还有290公里的海面上，持续每小时22公里的速度往台湾前进。那最新消息，在下午2点的时候，暴风圈已经触及到东部的陆地地区，所以东部地区呢越晚，这雨势可能就会越加明显了。目前看起来，这个东半部海面上风浪还是相当大，预测到还有11公尺的浪高。那提醒整个巴士海峡东半部海面的民众，还是要特别留意啊，千万就不要到海边戏水，都是相当危险的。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台风的路径图。我们看到目前呢速度相当快，暴风圈已经触及到台湾陆地，所以东半部地区可能雨势越晚就会越加明显。其实上午开始就有一些零星的降雨了，可是越晚的雨势将会越大的。那台风逐渐在一进来之后，大概傍晚5、6点开始，北部地区也要特别留意，这个雨势可能就会变得越来越大。所以提醒北部东半部民众啊，今天出门不要看下午没什么风、没什么雨，下班回家之后可是风大雨大，要赶快回家了，小心会比较危险一些。那到了晚上开始，南部地区的雨势也会变得比较明显一些。到明天上半天这个台风是笼罩住整个台湾地区，所以全台都会受到它的影响。这个风势雨势都是相当大，提醒你特别留意小心了。但台风的速度相当快，大概明天中午过后，台风眼呢可能就会脱离台湾地区，当然了，对台湾影响就会变得比较小一些。那一开始会风雨减弱的地方，就是在这个东半部地区，因为台风只要通过了这个中央山脉之后，这个东半部地区就是背风面，受到这个中央山脉的保护，当然风雨就会变得比较小。但南部地区要特别留意了，它要出去之后，整个这个西南风吹进来，南部地区雨势就会蛮明显的，可能就要等到礼拜4的中午过后，这个台风逐渐进入到大陆地区之后，这个风雨才会变得比较小的。好，接着我们就来看到这个雷达回波图更加的明显。我们看到目前台风旋转的情况相当明显这外围已经呢扫进台湾地区，所以整个东半部地区这个早上就会有一些零星降雨，越晚呢雨势就会越大。那随着台风逐渐移进来台湾之后，北部东半部雨势会越来越大。那再来就是南部地区，所以全台大概今天晚上到明天中午之前都会受到台风的影响，提醒你要特别留意了。那我们也帮你整理出来全台湾呢这个气象局发布的大豪雨特报的地区。我们看到超大豪雨特报的地区有宜兰、花莲、台东，还有大台北地区、桃园、新竹、苗栗、台中，还有南投、高雄、屏东地区都来到超大豪雨等级。那大豪雨等级有基隆、云林、嘉义地区都要特别留意跟小心了。这些地区的民众一定要做好防台工作。我们将现场交还给主播。